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嘟嘟。开春大吉啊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打起精神，打起精神！看到我旁边这个养眼的画面，你还不打起精神？这样对吗？这次《生死格斗：沙滩排球三》推出了 VR 体验，我相信有许多广大的男性观众朋友应该是非常的期待吧。究竟它这次有什么样的更新内容？赶快一起来敲敲 Go！广受特殊玩家们喜爱的休闲游戏《生死格斗：沙滩排球三》幸运即将开放 PlayStation VR 专用模式 VR 天堂喽！这次光荣特库摩特地公开了 VR 天堂模式，玩家可以在此模式中享受教学、活动天堂、写真天堂、摄影天堂等四种模式，更能借由 PS4 Pro 体验到更为鲜艳且具高解析度的 VR 体验。只要拥有 DOAX3 正式版的玩家，就能在2017年2月28日之前下载免费的 VR 护照。拥有《生死格斗：沙滩排球三》的玩家们，别忘了领取 VR 体验券喽！ここにいたいな。